有位在外事业有成的企业家，有感于家乡藤武社区发展协会照顾长者的用心，也想尽自身能力来回馈乡里，所以也将自家开发的姜黄产品提供给社区长辈享用。啊，咱的理事长因贤康哩吼，我足感动的呢，这样付之如所求吼，啊，遐认真做，所以他们出力吼，啊，我出东西来，阮讲叫做共用，共用在社区大德。姜黄是真对健康真好，回馈家乡，照顾咱乡亲的健康。特别感恩咱这有成就的企业家，啊，尤其咱即摆咱所啊，包咱所啊，拢每礼拜拢把咱的姜黄的这个产品啊，摕来给咱社区的长辈大家共享。来到藤武社区，都能够品尝到由姜黄制作的点心与冲泡的茶水，这样贴心的做法也让地方民众相当感谢，肯定企业家有所成就，造福家乡的作为。一点啊，苦甘啦，啊，吃起来个人身体真好啦，开发这安尼，给大家吃啦，啊啦，真正给大家有分享安尼啦，真正有功德做真多，真好啦，啊，无好吃啦。嘿，咱啉起来口味，人讲讲要食好诶无啦，啊，歹食物件吼，这是顾身体啦。正月时段吼，啊，大家嘛是拢真感谢伊讲安尼，啊，伊出外有赚着钱，回馈咱的乡里安尼。仙苑蔡孟儿对于企业家回馈家乡的善举也深感认同，并也希望这样的善举能有更多企业响应，一同来造福社会大众。咱真正感谢着咱的一个企业家吼，啊默默的啊伫咱社区咧付出，啊伊种着真正好食的姜黄吼，啊有真侪附属品呐吼，咱姜黄饼、姜黄粉啊等等等，啊来予咱的社区的士大来享用，希望讲借着这个姜黄，予咱联络社区遮所有士大，大家拢会当健康快乐，啊咱嘛希望讲咱。真侪企业家吼啊，会当返乡来回馈乡里。议长何胜峰肯定企业家回馈家乡的善举，帮助社区造福长者，也期许能有更多企业家响应，一同来为社会尽一份心力。记者卢玉凯竹山采访报道。